彭国良要来相亲。玉米一直想把王红兵抱到他的家门口去，但是有亲家的并没有躲躲藏藏的，他和王连芳的事都做在明处，还敢和王连芳站在巷口说话，那样做就没什么意思了。这个女人的脸皮太厚，小来来羞辱不了她。不过玉米还是去了。玉米想，你生不出孩子总是你的短处，你哪里疼我偏偏要往哪里戳。玉米抱上王红兵，慢悠悠地来到有庆家的门口，一起跟过来很多人，一些是无意的，一些是有意的，他们的神情相当紧张，又有些振奋。有庆家的看见玉米来了，并没有把门关上，而是大大方方地出来了。他的脸上并没有故作镇定，因为他的确很镇定。他马上站到这边和大家一起说话了。玉米不看他，他也不看玉米，甚至没有偷偷地缩玉米一眼，还是玉米忍不住偷偷瞄他了。玉米还没有开口，有庆家的已经和别人谈论起王红兵了，主要是王红兵的长相。有庆家的认为王红兵的嘴巴主要还是像施桂芳，如果像王连芳反而更好。他对王连芳嘴巴的赞美是溢于言表的，不过长大了会好一点。有庆家的说，男孩子小时候像妈，到了岁数骨架子出来了，最终还是像老子。玉米都有点听不下去了，而王红兵的耳朵也有问题，有些招风。其实王红兵不招风，反而是有庆家的自己有点招风。玉米侧过身看着他，毫不客气地对着他的脸说，也不照照。玉米的出手很重了，换了别的女人一定会惭愧的不成样子，笑的会比哭还难看。但是有庆家的没听见，话一出口，玉米已经意识到上了这个女人的当了，是自己首先和她说话的。有庆家的还是不看她，和别人慢慢拉呱，这一回说的是玉米，反而像说别人。有庆家的说，玉米这样漂亮的女孩子就是嘴巴不饶人。有庆家的没有说漂亮的丫头、漂亮的姑娘，而是说漂亮的女孩子，非常的文雅，听上去玉米绝对是鸡窝里飞出的金凤凰。他的话锋一转，却帮着玉米说话了。他说，我要是玉米，我也是这个样子。他很认真地说了这句话，玉米没法再说什么了，反而觉得自己厉害的不讲方寸，像个泼妇了。而他偏偏就说玉米漂亮，他这么一说，其实已经是定论了。有庆家的又和别人一起评价起玉秀的长相了。有庆家的最后说，还是玉米大方，玉米耐看，口气是一锤子定音的。玉米知道这是在拍自己的马屁，但他的脸上没有一点巴结玉米的神色，都没有看自己，完全是有一说一，有二说二的样子，看来是真心话。玉米其实蛮高兴的，这反而气人。玉米最不能接受的还是这个女人说话的语气，这个女人说起话来就好像她掌握着什么权力，说怎样只能是怎样，不可以讨价，这太气人了。她凭什么？她是什么破烂玩意儿？玉米哼了一声，挖苦说，漂亮。口气里头对漂亮进行了无情打击，赋予了漂亮无限丰富和无限肮脏的潜台词，都是毁灭性的。玉米说完这句话走人了，这在看客的眼里不免有些寡味。玉米和有庆家的第一次交锋其实没有什么实质性的成绩，充其量也就是平手。不过玉米想，日子长呢，你反正是嫁过来的人，你有亲家的有把柄，你的小拇指永远夹在王家庄的门缝里头。彭国良原计划在夏忙的季节回家探亲，他的爷爷却没有等到那个时候，开春后匆匆地咽了气，真是黄泉路上不等人。
一份电报过去，彭国良探亲的日程只好提前。彭国良已经回到彭家庄了，玉米的这边还没有半点消息。彭国良没有能够和爷爷见到最后一面。他走进家门的时候，爷爷做死人已经做到第三天了。爷爷入了殓，又过了四天，烧好头七，彭国良摘了孝，传过话来，他要来相亲。玉米失措得很，这件事是不好怪人家的。彭国良这个时候回来，本来就是一件意外。问题是，玉米连一件合适的衣裳都没有。玉米打算穿上过年的衣裳，试了一下，那是夹在棉袄上的夹褂，上身之后大了一号，挂在身上，有点疯疯傻傻的，很不好看。重做吧，还要到镇上扯料子，无论如何来不及了。玉米惆怅得很，心情相当的压抑，老是想哭，但到底心里头欢喜，一直没哭出来，这反而更压抑了。